这个是我今天的午饭，里面是用了娃娃菜，然后还用了洋葱和大蒜炝锅。大蒜是切成了这样的大蒜片儿，然后炝锅还放了2个八角。然后炝锅完了之后呢，就把娃娃菜放进去，然后炒一会儿，加一点水。我加了这个提前泡的这样的一个山芋粉，然后焖一会儿，最后出锅的时候把香菜倒进去就行了。过程中呢，加了一点点蒸鱼豉油，然后味道比较淡。哦对，还加了这个海带芽，因为它特别好泡发，拿开水一泡就可以吃了，然后放进去。就这样焖了一锅这样的菜，是我今天的午饭。喝了西芹汁之后呢，其实每天的食物其实吃的相对比较素，没有非常严格按照无蛋奶、无麸质，但是也是相比原来的生活方式有一定的进步和改善。那么其实这件事情不用做到极致，能够让自己在过程中有一个改变的样子就可以了。